虎，我觉得你应该反思一下，怎么对得起我们中国的消费者。大家都知道，老款的路虎有一个名号，叫做修不好的路虎。很多人都以为新款的路虎换成了英杰利的直列6缸发动机会好很多，其实不然，它的质量更差。那么这是一台粉丝的2019款的新款，搭载着直列6缸的路虎揽运。这一台车已经快把粉丝修得崩溃了，烦死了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一款发动机到底有哪些问题。第一，大家都知道老款的路虎漏水非常严重，漏水之后容易高温，导致发动机损坏，并且维修起来价格非常昂贵。那么新款的这个直列6缸的发动机漏水更严重，并且它的水路的管道设计的非常复杂，像这种水管大大小小有10几根，还不算这种水管的塑料接头，那么非常多零件总共有20-30根，每一个地方都容易出现漏水，特别是涡轮增压这2个水管。而且像这种水管塑料接头只要你过10万公里都容易老化脆掉。更离谱的是，像这么一个小水管，它的售价非常昂贵，随随便便一根管子都要几百甚至1000多，还有的水管2000多，并且全国很少地方有货，维修起来特别麻烦。那么今天这条路虎呢，就是因为下面有一个水管，那么全国都找不到货，所以等待的时间非常久，并且下面一根水管需要2000多，价格很吓人。第二，不管是老款路虎还是新款路虎，那么这个问题一直都没有解决。冬天的时候没有暖气，或者说主驾没有暖气，副驾有暖气，那么全部都是由于这个暖风水阀损坏所导致。这个暖风水价格非常昂贵，需要2000多。另外，那么还有一部分是由于它的这个暖风水箱堵塞所导致。如果说是暖风水箱堵塞了，我们只需要进行一个疏通就能解决问题。第三，如果说你是新款的揽胜冷车启动的时候发现怠速不稳或者怠速过高，这个时候故障灯点亮，千万不要去着急维修，基本上90%都是由于气门室盖上面的废气阀损坏所导致，单独更换就能解决问题。我们都知道老款的路虎也有这个废气阀损坏的毛病，那么新款不但没有改进，并且把它发扬光大，10台有9台都会出现这个故障。第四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这台粉丝的揽运已经大修过发动机，仅仅行驶了10万公里。那么老吴一定要给大家强调一下，新款的直列6缸对发动机的机油和汽油要求特别高。这一台路虎揽胜全程4S店保养，依然导致发动机拉缸，就是因为汽油，客户经常跑长途，添加了各种各样的汽油。另外，老吴一定要强调，不要随随便便添加所谓的燃油添加剂，外面的产品质量参差不齐，很容易导致上面的涂层损坏，导致拉缸。所以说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用正规的机油，也要加好的汽油，来延长它发动机的使用寿命。看完这条视频，赶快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身边有需要的朋友，防止他们踩坑。